推荐大家一定爱去看台语的漫画，即嘛叫做哆啦 A 梦，以前叫做小叮当，真无道理，真无政治正确，伊是安尼演的。小叮当，你紧甲我斗相共啦，我搁互人欺负我啦！哎，你一个查甫囡仔，哭，规工干来遐哭尔，有够无落音呢？当，伫餐 A， 咚。小叮当，你是要带我来去报仇是毋？无啦，带你来去看狮子康洗身躯，有够赞！以前真正有够赞，各位听众朋友。但是，佫有一个愈好看的，叫做《中华一级棒》。伊是一个主角叫做提起总破西小当家的人。啊，因咧做菜，水饺会飞，包仔会笑，迄菜芳起来会发光，啊，食这饭食甲会青咩？你敢知？啊，上好看的是伊甲一个叫雷文的人会比赛。啊，小当家先做好，因迄裁判食了以后，为伊的头壳内底啊走出几啊个美女，好食。我唔知迄菜是安怎做的，但是我药内底应该有掺海头丸啊。再来，哇，雷文啊，裁判讲哦，那一个串冰食了以后，问讲雷文，你做的这到底是啥？雷文徛出来，沙西米，多谢大家。